明天我一定会去看看你，冲乱我们彼此两地。但是我们的心是在一起的，我知道你每天的工作很忙也很累，所以我不烦打扰你，因为我想要看到你笑脸，我不想看到你生气。虽然摩擦是难免，但是爱你的心不会变。就算粉丝怎么说，我也一定能接受。为你付出了多少也无所谓，只要我们彼此相爱那就够了，直到永远我们也不会变。那有很好的姐妹陪到我，她是糖果，我这什么都无所谓，只要她分担一切都 OK 了。